下午好，今天是2022年2月24号，星期四。以下是今天的1688澳洲晚报。新州交通部门表示，未来1个月内，新州人在高峰时期搭乘火车将享受半价，周末可以免费搭乘。新州交通厅表示，本周一悉尼铁路全线关闭，给很多通勤者造成不便。作为补偿，新州交通厅表示，新州人如果在高峰时期搭乘火车，将享受半价优惠，周末可以免费搭乘。不过，该项补偿只维持1个月。据了解，截至本周三，悉尼铁路网络恢复30%的服务，预计将于下周一之前全线恢复。维州政府出台规定，乘坐公共交通必须戴口罩，违者将处以最高3600澳币罚款。维州限制措施正在逐步放宽，但是口罩令依然有效。维州政府宣布，按照防疫令要求，维州人在乘坐公共交通，包括公交车站、火车站、有轨电车站未戴口罩者，将处以最高3600澳币罚款。此外，在没有合理理由的情况下，如果未戴口罩，也将面临100澳币罚款。再来关注澳洲疫情，新州今天新增本地传播病例8271例，12例死亡。截至目前，1211例患者住院，59例在重症监护室接受治疗。维州今天报告6715例本地传播病例，16例死亡。截至目前，有322例患者住院，43例在重症监护室接受治疗。昆州今天新增6094例本地传播病例，8例死亡。以上就是本期晚报的全部内容，感谢收看。更多新闻资讯，请关注1688澳洲新闻网。